医生逛菜市场最怕看到这个水果，人在医院就是很恐怖啊，因为他会旺来啊，病人一直来。所以你害怕它，你会吃它吗？后来很喜欢吃，因为我开诊所之后觉得要多一点。那讲真的，吃它会帮助什么？富含维他命 C， 提高我们的免疫力，凤梨酵素可以消炎。火龙果嘞，有一些铁剂，那比较不会有贫血的症状。这个巴拉维他命 C 有一些纤维，帮助你排便顺畅啦。那如果要保养喉咙，吃什么水果比较好？多吃一些梨子，水分很多，它会比较有帮助。如果你今天感冒的时候，你不要吃容易上火的，比如说荔枝、龙眼，含的也不要吃太多。西瓜，这个火龙果，西瓜以中医来说，它比较性寒，气管如果比较痒、咳嗽，就先暂时不要吃。它可以吃什么？芭乐、凤梨也可以，苹果。Maple a day keeps the doctor away。拜拜。